话节目《你看谁来了》的节目现场，有请王伟烈、关林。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天津卫视大型感恩互动谈话节目《你看谁来了》的演播现场，欢迎大家。这个关林，接下来咱们要采访的这位嘉宾呢，他说他是看着您的电视长大的，但是我觉得他的年龄也不算小了。最近有一部电影叫《忠犬八公》，对，他在里边演了一重要角色，这个看得我就哭得乱七八糟的。对对对，其实这是最近这位嘉宾很重要的一部作品啊。是，但是之前作品也很多。没错，而且这个他要说看着我长大，我就说也是看着他戏长大的。啊，您要这么说的话，基本上没太大毛病。咱们要不要通过一个短片来看看他是谁呢？他说：“镜头前的我不是我，而是人物。”你记着，不管到什么时候，你得护着我。我们十一个人都深思熟虑啊，我们是倍儿严肃认真的认为他有罪。他说：“人物不分大小，戏份不分多少。”你这茶馆可有牢狱之灾啊！他我说你就不会说句吉利话吗？秦明现在是这个案子的嫌疑人，所以你必须回避啊！你放心吧，如果他是被冤枉的，不管谁接手这个案子，都会还他一个清白。他还说：“不知道我没关系，观众只要记得我的角色名字就好。”那次是有人故意拿注射器，把大量的病毒打进崽子的血管里。有人要看戏，那你就得演。你怎么演，他们便怎么看。看进去了，就信了。这就是来自演员钱波的内心独白。今日首次做客《你看谁来了》，他将为我们带来哪些与众不同的人生故事？三扇大门的背后，又会有哪几位好友惊喜降临？掌声有请大来宾钱波。有请大来宾。哎呀，欢迎钱老师好。钱老师好。钱老师好。哎呀，开场之前您跟我说看着关老师的电视长大。别别别，小关小关，我这差着辈儿呢。关老师那时候这么着。对，尤其是跟这个我叫爸爸的杨立新叔叔，妈妈的丹丹阿姨都是同事。对对对，这个我跟这个丹丹是同学，同班同学。你们是同学。对，你们同学好像长得都挺有特点哈。男生都挺有特点的，对，挺有特点哈，高矮胖瘦啊，这个我们班女生都特别漂亮。哎，你看钱老师多会说话，这就是北京人艺学院班的一副这个旧照片是吧？老照片。对，您是、哎、我看见吴刚了，我这也是玩命长。不是吴刚没在这里，没在里边。对，那就是你，那边上那个黑衣服是你吗？对对对对，你还小时候你长得像吴刚。我们俩很熟，是吧？我们两个应该是发小。那里边您给念一下都有哪些我们熟悉的人。我看到丹丹阿姨那前排蹲着这个宋丹丹、梁冠华、王姬、鲍大志。哦，然后我们的是这个九个男生五个女生。哦，然后这是上形体课，上完形体课呢、哎、老师给我们这合影，那上头写着1982年8月。哎，我们是81年到的人艺学院班。82年，那就说明您现在也是奔六的去了。对呀、啊、哎呦，下个月就六了，那争取这个月咱们过慢点。好好。最近看了一部您的戏叫《忠犬八公》啊，这是全世界好像多次被翻拍的一个电影。对，您在里边演的这角色那天让我哭惨了。谢谢。出来以后我同事的一个孩子说：“王老师，你能不能让这个叔叔给我签个字儿？”一下子把孩子都感动得如此这般、我觉得您怎么好角色都让您摊上了。没有没有，这个首先《忠犬八公》呢，最早的原版是日本的。对对对。然后呢，美国翻拍了一版。嗯。然后中国这是第三个版本。嗯。这个虽然我在这个戏里演这个老马，戏份不是很多，但是呢，我特别特别喜欢狗，我也养过两条狗。一个叫黄豆，一个叫黑豆。
哦，我觉得跟狗有关的事儿呢，我责无旁贷，都愿意。对，嗯。然后这，两个多月跟18位八筒相处，这个特别满足，特别的。哦，是用了18只狗拍成的。对，它实际上出现的是这么小的，然后再大一点的和最后老的那个。哦。但是呢，你这些小狗也需要替身呀。哦。文替武替公替。它还有一块跑的。对对对。这个特别是小狗，这个过个1礼拜俩礼拜就马上长大，就不接戏了。这个说实在的，您第一次演戏是毕业以后还是毕业之前呢？我们上学的时候是不允许去拍戏啊。毕业以后应该在1983年左右吧。哦，这个主要是，受益于北京人艺的这些老先生们。我们刚入学的时候，我17岁。肯定不会演戏，嗯，但是这些老先生们直接给我们传授，天天看先生们在台上的演出，嗯，而且我们毕业的时候，这个蓝天野老师还说过一句话，不希望你们这几年就学得多么会演戏，但是呢，希望你们知道什么表演是好的，什么表演是不好的，有判断力，首先要有判断力。您第一部戏还有记忆吗？接到的是什么戏呢？我第一部戏应该是当年有一个电影叫《少年彭德怀》。哦，这是您第一部戏。这是我第一部戏。您演彭德怀啊？没有没有没有、哦、我演专门欺负彭德怀的当地的一个小恶霸。哦，这个傅大龙演彭德怀，当时傅大龙很小也、哦、这个上小学。所以您演的是青年时期，彭德怀的一些故事。不是，我演的是彭德怀自小就被一个当地的一个恶霸欺负、嗯、那叫秦大龅牙、哦、我演的是那个秦大龅牙。这说着说着还就出来了。这个牙呢，因为他不是他龅牙，结果就得到这个口腔医院专门为我定做了一个假牙。这一戴上这个假牙、哦、嘴也补了、就成这样了。放上牛了。好，还认识你秦大爷吗？嗯，小兔崽子，你知道马王爷头上几屁？打！别人见种，你小子得见血。秦大爷，他刚来。脑子不好使，嗯，有种的，你再给我一拳！哎呦，啪！是坏人演的，真坏。是，而且那牙做的真好，那个是啊。当年这个剧组的会计要到银行去提现金的时候，永远让我跟着后头，说你在就安全了，带着那牙就。跟着他一块去银行，但是他有一个最大的不好处，就是演了跟白眼一样，卸了妆不认识你了吧？对，对，是吧？这跟不认识我完全是两，不认识我没关系。这好像也是您演戏的一贯逻辑，是吧？我经常在外面，别人不会叫我说前波，但是都会叫我演的这个角色的名字。这一度时期叫这个，一度时期叫那个。对对对，有的人叫这个，有的人叫那个。啊，这也是，这我特高兴，那个特别高兴、嗯。其实有一个角色啊，能让观众记住，作为演员来讲已经很幸福了。像钱老师这样，好几个角色，一看就是他，又咬牙又跺脚的，这也是挺幸福的哈、啊。一个是幸福，我觉得还有一个这是演员的天职，嗯，让观众记住你的角色是你做了应该做的事儿而已。所以你刚才提到傅大龙，我以为你一提他，我以为他跟你同龄呢。没有，他是小一辈了，是吧？他比我小，我20左右的时候，他应该上了小学，才小学、嗯。那你们俩合作很多次吗？就这一次，就这一次，嗯、就这一次。你们后来有来往吗？有来往，但是就没有机会，特想跟这个大龙再能合作。多少年没见他了？嗯、我见吧，倒是经常在一些这个电影节、啊、或者聚会啊什么能见到、嗯。就是不知道他来了没有哈。看一个视频，你觉得他是来了呢，还是没来了？来。
叔叔啊。现在也叫我叔叔呢，现在还叫我叔叔。他这一段视频对你来讲有一点感动没有？感动啊，感动。那之后就没有跟大龙合作过，但是大龙的所有作品，都看，都肯定会看的。您觉得大龙今天来了没有呢？应该没来吧？来不来咱就得猜。来，有请钱老师啊。此时此刻，三组神秘嘉宾已分别在三个房间中准备就绪。在接下来的问答环节中，大来宾能否一猜即中，顺利过关呢？你首先选择哪个门里的人先猜呢？如果用一个词来形容一下你们之间的关系的话，是什么样一个关系呢？应该算是亦师亦友，亦师更多一点。老师，您跟钱波老师认识多久了？我跟钱波老师认识现在到现在，我看我们6年。钱波老师会想到今天您来吗？他应该想不到。啊，为什么这么肯定呢？因为我们几个系里边的关系都不好。你首先选择哪个门里的人先猜呢？那就从右边来吧。三，倒着来哈。三号门的嘉宾。因为你可以直接说，那我觉得应该就是了吧。让我们拭目以待，请倒数五个字，五、四、三、二、一，请打开大门。你看谁来了？答错了。哎呦，满爷。您怎么是天津人呀？怎么了？啊，就是天津人呀。哎呦，这我不知道，我以为您是北京的呢。啊，这个保密做得挺好啊。我跟小满老师合作过很多部戏啊，从茶馆开始，一直和很多很多部戏，而且在剧组里头，小满老师对我特别的关照。小满叔这是看着我长大的，我怎么觉得您就是北京人呢？我是北京生的，这个没有问题，但是我的祖籍是天津。这老爷子他每次来当嘉宾，他可不轻易夸人。我跟钱波啊，其实呢就怎么说呢，也很突然就在一起。突然啊？哎，突然就是因为他这个毕业以后他就到国外去了。我呢也是认认真真的演过那点戏，就没有什么交流，哭嚓，要不是突然，要不是哭嚓，这词用的。小马老师这形容词儿都有点特别。突然哭嚓，然后呢？不，你总得带点音响啊。对。然后是怎么后来啪嚓的呢？他就出现了。啊，出现了。哎，完了呢，我这人嘛，这个随着年龄就是说话少一点，旁边观察一下。第一，他是一个认真的人。哦。再一个，他是一个努力的人，对。还有一个，他是一个愿意动脑筋的人。非常准确。刚才我在下边的听台一个就是说，他说，我要对得起你让我演戏，要对得起我作为一个演员，这个是他最难能可贵的。实实在在说，我们拍茶馆的时候，刚开机没两天，他有一天就。坐在我旁边就跟我商量，他那时候，他现在叫我小满老师，实际上是错误的，他应该就叫满哥那时候，满哥我说我有个想法，因为他演那个唐铁嘴，就赖赖唧唧的那个，他说我能不能我这个布鞋我就不穿上，我就塌拉着他，哎，他一说我一想，
对，这个符合他人物。他赖赖唧唧，你想想老到哪儿去，老去赊，这怎么着？下回吧，您就让我一回吧，就那种人，他一塌了，他这个人物啊，他一正经穿鞋还不对了，对了，就帮了他这个人物了。哎，后来我就更加开始重视他。哦，哎，我说你看看这，就是细节，演员咱都是做演员的，就是你有细节把这人物就体现出来。对，所以呢，我就哎，越来越关心他，越来越关注他。你们俩合作的最有影响的就是戏份比较大的是哪部戏？还有记得吗？茶馆，茶馆，那还跑什么呀？茶馆，这个大片子啊，茶馆是电影是吧？电视剧版啊，电视剧版的，哦，电视剧版的。这两天呢，把您这些该搬走的东西啊，归置归置啊。这房子呀，是人家的啦。行，你瞧，我知道您不得高兴，是吧？其实啊，就是您现在不卖，那过几十年您这一蹬腿，那还是您的呀。您那得跟我学，这万事都得往开了想。哎，咱就别扯着闲篇了，行吗？房价多少？我办事那能让您吃亏吗？300大洋。什么时候付款？那一手交钱一手交房啊。这算不算你人生的一个转折点呢？应该算，因为我在拍这戏之前去见了何群导演，我也不认识何群导演。这个但是我对茶馆因为北京人艺有茶馆嘛，我对茶馆的人物还比较熟悉。我万万没想到何群导演让我演唐铁嘴儿。因为我生活当中话很少，不是铁嘴，这个不影响你是铁嘴。你没发现其实您长得有点像于世之老先生吗？啊，就是他这个样子，就是于先生也是属于那种生活中很安静吧？啊，对，是吧？对，哎，但是一演戏那就来劲了。哎呀，我看于老师的戏好几部，小的时候愿意看。我们刚到北京人艺的时候，世之老师还没我现在大呢，50多。哦，这个当时有一个特好的条件，就是你比如说茶馆演200场，我们可以再看200场，也没有其他的这个什么娱乐活动。当年天天在那儿看。对，而且你看你们这个人一出来的人演戏都很舒服，老先生们教得好。你们那会儿在那儿学员班的时候，是所有人艺的老先生挨个给你们上课吗？还是固定的几位老师？我们是9个男生，5个女生，14个人，给我们配备的是脱产的老师就6位。哦，然后不脱产的，几乎所有人艺的这些先生们，都来轮流上过课，就是天天陪我们3年的是6位老师。哎，那我问问钱老师，是不是您在选择剧本的时候非常的挑剔，要不然也不会每一部作品都这么容易被大家记住？其实我选择剧本应该不算挑剔，但是还是对自己挑剔。选择这个人物，嗯，有的时候戏份很多但是没戏，经常出场但是没戏。但是相反，有的角色出场不是很多，但是这人物写得特别好，我就特别喜欢选择这样。当然我也想主演，但是这个还没有什么太多的这种机会哈。但是我觉得还是能打动你，让你看完剧本之后产生这个创作欲望的角色，那肯定是好角色。我觉得还是您的创作理念赢了。因为很多的人可能就会选择那露脸时间长的，哎，一换台老有我，哎，我起码混个脸熟，有人可能就会这么想啊。但是您选择的是小而精。他这点特别随我就是随您啊。我每次找我演戏，我说先把我这一段的这个人物摘出来我先看一看，就他一定是人物，这个人物他哪怕出来1分钟2分钟，他一定要典型，不管好与坏，这个我们是一致的。对，所以说感谢老爷子给钱波来捧场。也有好长时间没见了，特别高兴。是特别高兴，老友这也算是，他们说嘛，王导你那个节目我愿意去，就是因为
只有在你那儿能见着几个老想见没时间见的人、啊、下一次咱们传个局，让关凌请客，我掏钱，可以啊，可以，好不好？来，咱合个影吧。好，哎，谢谢、哎、谢谢，老惦记着我，多好啊！比他岁数大的吧，他很谦虚；比他岁数小的，他也很谦虚，都很客客气气的，为人特别的谦虚。接下来想猜哪个房间？哪扇门？那就从那边来吧。二号，您选择的这个号跟里边的这个人太对位了。您不带这样的，我告诉您，真的，这，你可别听王导瞎说啊！您就你想一想，你认识的人里边谁是那种啊比较二的啊？你太对了，我这就善意的提醒。关键是。那就不问了，不问了，不问了哈、嗯，就觉得是刚才照片里的老同学。对，鲍大志。好，给你一个惊喜。那么现在，知道二号门是不是演员鲍大志？鲍大志呢？让我们倒数五个字，五、四、三、二、一，请打开大门。对不对？我怎么没想到我唱歌呀？对呀，你想想，我会骗你吗？有请、啊、有请！哎呀，钱爷钱爷，都提醒到这儿了。哎，钱不是我也不二啊，钱爷，你还不二呢？王老师你好，你好，你好。你们俩这么熟呢？熟，非常熟啊！嗯，这个你还会认识这么二的人，是我都没想到。我刚才应该听您的话。对呀、啊，你听我的话不就猜对了？对呀、啊，你认识就这么一个二的人吗？不，怎么可能？不是，有几位二，有几位二，这位是最二。你们俩合作哪部戏啊？芝麻胡同。芝麻胡同。哦，芝麻胡同。芝麻胡同。啊，那也算是你一部这个转运之作啊。对，转运之作。多少年自打从那个天上掉下来。对对对。那个换成照。重新回来吧。又哭嚓一下啊。哭嚓一下。哭嚓一下。哭嚓一下。那个怎么样，现在小身板就恢复了。还行。这个。自从跟您啊一上您节目，您这保着我这，后来到今天都啥事没有。啥事没有。嗯。你俩在这部戏就合作的一部戏呢，还是。就合作一部戏就熟成这样。对，因为我们啊，咱们基本上自在北京，我们一礼拜到半个月就会聚一回啊，除非在外地拍戏。对，到今天我们也是这样。你是蹭钱波的饭。那下次我们也去啊。那就是一打电话在呢，回来了吗？回来夸、嗯、大家伙就聚。就是我们这个芝麻胡同的这个演员、哦、对，拍完了之后呢还都经常在一起聚，嗯，跟何爷、哦、何冰老师那儿，然后后了以后呢，我们这儿好几次合作没合作成，因为后来这儿有事儿那有事儿、啊，包括嘉诚导演后来拍戏都叫我，都在外地啊，但保不齐今年，哎，对，有可能我们又能在一块儿啊，又弄一部戏，就看嘉诚导演的吧，嗯、啊，对，在你的印象中，钱波老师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我跟钱老师呢是。虽然是2018年芝麻胡同我们才合作才认识，但在之前呢就已经听说过了，因为我跟那个何冰哥我们关系都特好，经常念叨，因为这个钱爷以前也是仁义的、
就前一好多的事儿，好多时候虽然没见面，但一直特别熟。后来这次拍戏接触了，接触以后给我的印象最深的就两点。第一点，这人呢特别的谦逊，他不是说对这个年龄大的说咱们有点礼貌，咱们对年轻的他也从来没觉得我比你大，我在这儿没有，也是哎您好哎那什么什么的。是我看跟你这关系，这非常的。是是是，我们俩主要是差也不多，是吧？这也五十冒点头，我也就是你。然后他就是平易近人，不管你是有名的还是没名的，上岁数的还是岁数小的，都非常谦虚，都非常和蔼可亲的这种。包括平时合作拍戏打对手戏也没有任何好，除了对你不好对谁都好，也对我其实更好啊。对啊，俩人都好成这样了。对对对。第二点是什么呢？就是对于这个人物的刻画和人物的把握上，这是一般演员啊，那咱不能说是谁，比如老演坏人的这个那谁 那谁哈、哎，他这个组演坏人啊演成这样了，下个组啊演坏人还这样，就是那谁吗？对，甭管民国的、古装的、现代的，他要演坏一出来都是一个样，都是一个样。然后他前也演戏呢，就是演每个角色是的都不一样。你看今天他可以演教授，明天他可以演贩毒的，后天他可以演要饭的，后天他可以演打鱼的，他演哪个像哪个。他演教授是一绝，对对对，而且他不是说一上一看哟这不是钱包，这不是钱包，没有，因为他只要这么叫，那就一定是固定他这个角色了，说明观众都出戏了。对，他比如说这回演张三，下回看哎这不是那张三吗，这不是那张三，老是定一个人，这就失败。但是钱也演角色，就是这回叫张三，哎他下回叫李四，每个角色都是另类的，就跟自己原来不一样，这是我们值得非常值得学习的地方。因为演员，我说你这个芝麻胡同演得那么好，原来有钱爷给你这儿，不光钱爷、这个这一堆呢，钱爷何爷这一堆人，何爷，给聪爷拿把刀来，他可干不了这个。洪州，你还别说，聪爷今儿个就是踏踏实实给您当徒弟来了，您还真得好好教。东家，不是我驳您面子，这天底下哪哪都二流子，什么除了吃喝以外什么都不会。你瞅那样啊，七个不服八个不忿的干嘛呢？这同志，您赏我个面子，收下这徒弟，您教就试试成吗？您坐，您坐。同志李哥，直工直令，给孔师傅跪着磕一头，快点啊。我也特别理解两位啊，就是因为一部剧吃住在一起一块搞创作，然后形成这种深厚的友谊啊。特别是现在这种大家都特别忙，然后很快的工作节奏，对，还能够说一个月能见一面，然后还是原剧组原班人马能聚起来，特别难得，非常少，非常少。虽然只合作过一次，但是呢，总有一种这个早该认识的感觉，而且说不上来，老惦记，对，不蒙几个，咱就别说几个月了。有时候一个来月没事，就是哎，怎么样啊？乐儿还好吧？就挺好。我也是，哎，钱爷你这哪儿呢？什么时候回来呀、啊？就特别亲近，老惦记着，像家人一样。是是是。最近钱爷的那些戏你都看了吗？我都看了啊，因为就时刻都关注的，包括钱爷演的所有的东西，包括这是最近这两天应该就忠犬八公拍的那个电影，对，对对哎、看的我的心里这。这难受啊，想哭。那戏真好，真好，真好，看的是，都看着。所有其实没发现，咱们这几个人的，只要有东西都会盯着。有时候虽然没言声，都是哎，最近钱干嘛？最近哎，王老师干嘛？最近何爷干嘛？最近王我干嘛的？都互相都在关注着。这个忠犬八公啊，我呢是这个上映第一天，3月31号，在海南看的，一定要赶在第一天看，而且呢。我刚才说我们家有两条狗，黄豆黑豆去世了，这个我有两个项坠，放的是黄豆黑豆的骨灰，哎呦，我就带着这个黄豆黑豆的这个挂坠，然后呢去，看的这个忠犬八公。我觉得您可能也是想，就是一是怀念自己的宝贝，第二也是以观众的视角去看一下自己的作品的完整版，对不对？对，我虽然拍完了这个也知道什么情节，但是也是对剪成什么样其实你自己也不知道。
我不知道，但是我是有心理准备的，我知道这个大黄最后是怎么去世的啊、嗯。但是看着我，就那也不行哈、啊，看得我这个真是泪流不止，特别特别感人。剧组的那个狗叫大黄是吧？那个角色的名字叫八筒，八筒。但是呢，这个老八筒就是最后去世的那个狗的、哦、名字叫大黄，就扮演的那只、哦、扮演的狗狗，真实的叫大黄。然后戏最多的那个叫黄豆，然后那个小的那个跟您有缘分呢，对啊、哦，所以您说拍的过程当中也是特别感动。跟我跟大黄没有什么太多对手戏，我。对手戏最多的就是这个黄豆，对黄豆，哇，那你每叫他一声都觉得特别、是是，对。然后这个最小的那个刚刚捡来的那个呢，叫小九，啊、哦，其实就这三位出现在这个最多、啊、最多，嗯。还能讲个钱爷有意思的故事吗？钱爷有意思的故事，嗯、哎呦，钱爷，你要说有意思的就是剧组里什么呀？你看钱爷现在是不是挺瘦的了？嗯，还要减肥。嗯，还在减，不带这样的啊！这挤的谁呀？这真是。哎，每天这一天啊，就自己带那点水，有时候带俩花生仁，有时候带点啥，然后全组都说钱爷您这是干嘛呀？一天吃俩花生仁儿？也不止俩，就这么一小、啊、一丢丢、嗯，一丢丢。不是，那个是我们拍《芝麻胡同》的同时，在拍《破冰行动》哦，角色需要。破冰行动那个角色需要。嗯，你就说现在演员有几个、哦、导演也要求这个、哦、有几个人能做到这儿？现在人都以身体为主，对吧？为了一个戏拍完了，回头我再弯回去，是不是？哎，钱爷真的就哎一天，我说这咋扛着就这样？哎呀，那就一天就这种。哦，破冰那是因为吸毒的嘛，他肯定要显得瘦才行。因为我也不懂怎么减肥，我最立竿见影的就是。不吃，也不是不吃，两天半到三天吃一顿，不这这，这不就差不多了吗？减肥您问我呀，我减20多年了，这个就是主要是不吃，我就是做不到啊。对，在你身上实在看不出什么，这也算瘦了，真的，这都算瘦脱相了。你是夸我呢？哎呦，关键是您能忍，还得上班，因为你天天得拍戏，你不能在家躺着。那您这多受不了啊，这头也晕呐、啊。所以买一大堆花生米，再准备一两根小黄瓜。实在饿的时候，实在饿的受不了，连几花生米，咬根黄瓜就这么上去了。哎呦，那太佩服了啊、嗯！所以真是就他这种敬业精神，现在根本做不到，很少有人能做到。对，这是其实现在年轻演员应该学习的地方，真是没错。嗯，比如说导演有没有这个时候，就是没有剧本，就今天没剧本，就是给你们说一下大概意思，就是你们演吧，就。有你俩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反正咱芝麻胡同是经常的吧？对，遇到过，经常的，是、啊、这种经常性的，就经常性的，经常的。加之导演其实，在我们这几个人身上，基本上都不那啥。嗯嗯，那要是这样的话，就是很简单，就是你呢带着关凌回家了。嗯，哎，这是你老丈人。嗯嗯，这老丈人死瞧不上你，哎，让你出去。哎，就怎么着？您这还即兴给我们出题、啊？那你就说你像这都是演员来了，对不对？让我们观众也感受一下，这个就是带着你的男朋友回家，哎、你爸爸死活看不上，嗯，这不复杂吧？啊，就带我回家、哎，最后是把你骂出去也好，还是你能说服你老爷子，最后说行，留下吧，嗯，就看剧情的发展啊。行，这舞台改小品了，算你占个便宜。对不对？平时你有机会带着，那这好，带着好看姑娘、对呀、啊，哪是这机会？赶紧带着这走啊！哎呦呵，哎呦呵，这就演上了，这肯定是啊！对，我们俩想想，我们俩现在出画了吧？对，我是邻居，隔壁老王啊，隔壁老王。哎乐，你倒是别冲动啊，尤其是你那暴脾气，你收着点儿。不是我这人见你爸我还有暴脾气，我现在真肝颤。不是怎么办？你爸一直不待见我。你赶紧，咱俩把那事儿定了。我也想定、啊。不是，你待会儿就顺着我爸，我爸不管说什么，你就好好好，是是是，叔叔您说的太对了。然后我这儿呢，你就显得特别怕我。嗯。然后呢，特别听我的，我爸就高兴。外边谁呀、啊？行。哎，爸，我回来了。闺女回来了。嗯。哎，闺女回来，我给你开门去啊！哎，老爷子腿最近也不太舒服。哟，王叔叔，哎，我给你介绍一下啊，哎、那个王叔叔，这是我男朋友。啊，您好，您好。哦，这是你男朋友啊！我爸在啊。哎哎，爸，老钱。闺女回来了。爸回来了。爸您不是那个叔叔您好，您好。没事，你站直了。哎，我多高啊？您觉得我多高？哎呦，爸，
你就说这干嘛呀？王叔，王叔，你坐，你坐，你坐，我给你们倒水去啊！啊，坐我把边儿，坐我把边儿。王叔，叔，您嘿，您看真年轻，叔，跟我哥似的。啊，爸，您喝水。看着不合适啊，那我搓个儿也得。对呀、啊，这东西一搓，叔，您喝水吧。嗯、爸。我不是老跟您说乐吗？就那次给您拿那几盒茶，不是您说特好喝吗？就是他特意给您买的、啊。早就想来看您了。我那茶刚下，跟他们刚送过来。那茶还行，是吧？那这茶还行，下回还给您买。哎，对吧？那这是不是还喜欢什么？您就跟我说，听不出来，就省您跑腿了。老爷子，您说茶还行，那就是人不行。哎，王叔，您不是，我说你，我觉得你这不是这个这孩子们的事儿，让人自己定，你不不是那个我那您是我隔壁老王啊，隔壁老王，说那个什么，这人行不行的，您得看，是吧？您不能光看样，对吧？你光看样，您这刚见面是吧？我特老实，我也特什么，我还特听玲的话啊。我这是我这爸他说了，那婚礼怎么办啊？都听我的，都听您的，都听您的。现在吧，就是我们主要跟爸说一下，就咱想搞那草坪婚礼啊。然后我呢就是时尚，降落伞啊，对就降下来了，我就。找大点的伞，您放心，找一大点伞能撑得住的。我就降容易上去下不来。不不，那个您就放心，我这对我是尊老爱幼。是吧？我就是以后来了以后，您就是我亲爹。我您放心，我一定是这么对您。不是闺女，你能不能给我找一安静点的呀？你话就多，他比你话还多呀、啊。我是这样怕，为了让您了解我，其实我一天有时候都不怎么说话。对，他是见您太激动了，平时我们家还是我说的多。我都听铃的啊。哎呀，您要不轰出去留下来，我这吃顿饭这事儿就算定了。我们家那隔壁的老王是这宗王呀。不是这你老王哪来的？我也激动啊，我歇会儿再吧。不是，你们聊你们的事儿，聊你们。不是王叔，这怎么回事？我爸这你跟他说什么了？王叔，没说什么。这怎么我爸走了？你这跟他说什么问题？我看出来了，您是不是就那主持人呀？天天搅和那个什么的？不是，您在弄节目，您都传个人，您跟我这干嘛呀？我怎么回事啊？就是想跟你说，想说什么呀？关玲，你找这男朋友，你爸没瞧上，你看不出来吗？不是我爸瞧不上干嘛？我爸又不跟他过呀？不是，你说你是人。那个什么一个，我就看节目就知道你现在没朋友。我告诉你，你来怎么着？你不能难受啊！我难受，你不能走，站着吧！不是站着，我看你见没朋友，你都难受啊！看人家跑，你难受啊你！哟，还没走呢！哎呀，太精彩了！哎呀。钱老师可以啊，这钱老师善于把包袱甩给我们，对、哎，留给我们充分的展示，充分的展示，给我们一个演戏的机会。哎，您看一看，我们就好久没演戏了，都着急，太棒了！这一看就谁演给演够够的了。王老师就多想演戏，在那一套呢，那个对，隔壁邻居都能唱，真的吗？哎呀，下次您找我别找王老师。哎呀，这个说实在的，在。大型感恩互动谈话节目当中能看到即兴表演的片段，这也不是每次都有这个机会。没错，要不是表演艺术家钱波老师的到来，咱们哪有这样的机会呢？连隔壁老王都有机会演上隔壁老王。来吧，合张影吧。好，谢谢，谢谢乐儿。哎，好极了，谢谢谢谢。谢谢，太好了，谢了啊！那这么着，钱爷，过两天见。钱爷其实是我特别就是在专业上表演这个专业上特别敬仰和尊敬的一位前辈。哎，这就只有一号，最后一扇门，对呀，只有最后一扇门了啊！这我得能猜出来，这得。你看钱老师憋着劲儿呢啊！我还是先从那个问题问吧，您是男生还是女生？女生，我是女生。第二个问题，我们合作过吗？那这好猜了，合作过的女演员。最近合作的那部戏是在哪儿拍的？哦，这个巧妙，在哪个城市是吧？对。啊？忘了。哇！
您巧妙了，他一句我忘了。他是怕我猜出来，因为我觉得比如说说一些特殊的地儿一下子你就知道。对，但是他如果说四川呢我也猜不出来，我在四川拍戏太多了。哦，那我忘了，他就是故意的。哦，他就是不想让您猜出来。你肯定年龄比我小对吧？起码排除了比您大的演员。对，大部分都比我小。哦，那这是浪费不浪费？大部分都比你小。对，那您就想想这合作过的年轻一点的，我合作过的女演员，我也非常喜欢的女演员有三位，都比我小。哦，现在想的有谁？咱们郝蕾、郝蕾、苗圃，还有秦海璐。这么着吧，我帮你一个忙。嗯，我给你放个视频，你问问里边的这个嘉宾和这个人合作过没有？这样的话就给你缩小了范围了。怎么样？好好好好，咱们放一个视频看看你的好朋友哎送来的一段话。按说呢他应该是我师哥，他是81年去的北京人艺学院班，我呢是85年才进的北京人艺学院班，这样论起来之后他当然是我的师哥了。那时候对北京人艺的向往，对戏剧的向往，我想有这么一个好的兄弟在那儿，我天天去都不为过。后来我们俩一起在北京人艺演戏，我跟他又从拍了《全家福》，又应该有3-4部电视剧吧。他非常非常的认真，他对生活非常热爱。我们两个人同时饰演过《唐铁嘴》，我在话剧茶馆里边演的唐铁嘴，他在电视剧茶馆里边演的唐铁嘴。他对这个人物的设计。设计了很多的动作来揭示这个人物的内心，有时候他也到我们家来跟我一块聊，说你在舞台上怎么演的，我呢在话剧舞台上怎么借鉴，我们哥俩聊了很多很多。最近他有拍了很多很多的戏，你比如说《忠犬八公》，他在里边演这个报亭的这个老板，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总而言之，钱波是一个热爱生活、热爱戏剧，非常执着认真的一个好哥们儿、好兄弟。哎呀，哎呀，这太好了！这个吴刚老师，吴刚老师，是我生活当中的亲哥哥。啊，这个吴刚老师让我代您问好，同时让我跟您说一声抱歉，他实在是没办法把这个时间挪开，于是最后还是决定放弃了，因为确确实实来不了。但是你可以问一下这位女士，她和吴刚合作过没有，这样会不会缩小你们的范围，就是等于你们在全家福或者什么有没有一起演过。哎，咱们三个有没有在同一部戏里合作过？没有。哦，没有。那您只能靠自己猜了。那您猜吧。是谁啊？您猜吧。你必须得说一个名字。必须得说一名字。对，王芳老师。啊！哎，您的意思是说，今天芳姐假装出差，就是为了有这种可能啊？这个圈可绕大了啊！哎呦天哪！哎呦，您这有点脑洞大开的意思。咱们这个节目应该叫“你猜谁来了”，不是“你看谁来了”，太难猜了。哎呀，是不是我的搭档王芳故意的藏起来？专门为钱波做嘉宾的，让我们拭目以待。请倒数5个字，5、4、3、2、1，请打开大门。你看谁来了？对不起，答错了。有请严君熙。哈哈，哎呀。来来来，严俊熙，你可真行！当年你给我推荐的演员，说有机会一定让小严上上我的节目，你自己忘了？这不就是您给我布置的任务吗？不是，我不知道，我机会终于来了。谢谢王导，我不知道他今天有没有这时间。哎呀，快请坐，快请坐。哎呀，请坐，请坐，欢迎欢迎。欢迎，看得出来你们是很熟的人，这小眼还有点泪花，这孩子这么让你感动吗？
最让我感动的是，我前几天看了他演的一个电影，叫《梦想森林》。嗯，我第一次看这个描写自闭症儿童的电影。哦，他主演这个，他演这个自闭症儿童的母亲，而且还因为这个电影，拿到了巫山电影节最佳女主角。哦，哎呦，我得祝贺一下，祝贺一下。他把那个自闭症儿童那个母亲演得非常非常感人啊！这部戏我们有没有机会看一眼呢？哎，有《梦想森林》。总有些人以为孤独是一种境界，想要去享受孤独，实际上只有孤独的人才知道孤独的疼。当勇气面对现实的时候，是这么的脆弱。说康健呢，当着女孩子的面脱裤子，还要去摸。太不容易了，你们干什么？你们干什么？这孩子，他，我告诉你，他们家的事儿是小藏。我觉得你特别让人心疼。有些事啊，明白的人都不一定能说清。你这样能疼他吗？你说算了算了，这孩子好像有病。难道要把他一辈子关在家里就那么待着吗？你们怎么这样欺负人呢？我妈说他是小流氓。谁说的？哑巴。谁说的？哑巴是傻子。妈妈，哎呦，演的小孩演的呀，演的感觉多好。哎呦，啊，那演的太好了。哎呦，是，因为我们之前在拍这个戏之前有一个多月的体验生活，然后就是走到他们家庭里，让这个小男孩去体验生活。对，我们都一块儿的，然后去康复中心去体验生活。哎呦，就跟着他们一起，每天都生活在一块儿。哎呦，这种戏其实能够摊上，这是挺幸运的。对对对，因为他这个张力多大呀、啊、对啊，真的是张力多大。哎呦，我说钱波老师特别认真的跟我说，有机会你一定让他上你节目，这不就是机会吗？怎么就不往这儿想呢？那两位之前合作的是哪个作品？是风过暖夏，在啊，对对啊，有一电影叫风过暖夏。在你的印象中钱波老师是个什么样的人呢？钱爷在我的心目当中，我觉得是我非常非常敬仰的一位前辈，是表演艺术如生命这样的一个人。所以我觉得这就是我未来的一个榜样跟标杆，是我努力的方向。这部戏合作完之后，后来还有合作吗？后来就没有合作。那个是合作的那部戏里的，我跟俊熙的对手戏不是很多，但是我第一次看俊熙演的就是这个。哦，所以我就觉得钱波这个人真的是，我和钱波认识这差不多有十几年了吧。对，他好像从来没有跟我说过说你安排谁上个节目，这小孩特别好，这绝对是一大亮点。他跟你说的特别认真，您是第一个啊，第一个。谢谢钱波。谢谢王导。真的真的，这个孩子为什么给你留下这么深的印象？一个是这个俊熙特别朴实，再有一个就是我知道他戏演得不错，但是完全超出了我的预想，就是他演的这个特别让我感动。这个演一个母亲，他还为这个增肥了20斤。增肥。增肥。减肥我听说过，这增肥怎么个增法啊？就是因为我当时是导演说看着我太白了，然后有点瘦，就是去体验生活的过程当中嘛，导演说得贴近于就是这一部分这一类母亲的形象，更接地气儿一点。然后我是后来就是晚上也是熬夜熬到2-3点钟，就是跟编剧还有导演
让自己憔悴一点，憔悴，就整个我的身体姿态后面都是垮的，就是熬了一个多月，对，然后就故意熬垮，故意熬垮，然后黑眼圈，哎呦我的妈呀，就是素颜拍，完全不化妆。我觉得这个其实可能钱老师比较认可你的部分，我觉得也跟他平时选择角色啊之类的是相通的，因为我觉得像你这么年轻的女演员，可能选的时候首先是。对我得漂亮，对是吧？对，因为我们这哭着喊着天天减肥，说这为角色增肥的不可思议啊，简直！而且就是能够做到最终成了，最后演完是像的，观众是认可的。对，我觉得这个相信能让钱波认可的演员，其实，这是一件挺幸运的事情。对， 对， 对，所以真的是谢谢您的推荐。我真不知道这部戏，就你看这么一点片子，我和关凌绝对看进去。刚才钱老师的这个言语当中，我觉得他也是给予了后辈的一个特别大的肯定和提携。就像我们说的，可能在我们小时候，就像您说在您学员班的时候，可能特别的需要这些机会，就让大家认可我，或者给我一个机会让我去展示。所以其实刚才他们都叫您啊，一口一个钱爷，钱爷，我还正想问这个问题，尊重哈。另外就是我觉得您也确实是做到了，就是我用我今天的一些资源，然后真正的去给予年轻人一些鼓励，实打实的帮助。没错，这个不敢称爷啊。我还有一个比这个钱爷更早就被人叫的，叫钱大爷。这有点北京人那味儿，是吧？在我的记忆当中，是上小学一二年级。什么一二年级？就有人叫大爷，就叫钱大爷。为什么呢？一直延续到现在，在这个圈里面，大家都叫钱大爷。为什么呢？你一二年级的哪种潜质透露出来？不是，那就是从小长得就像大爷了，有点苍老，少年老成，对、啊，有点苍老。所以在那部戏当中，有没有这个对你印象更深的这个钱爷给你所留下的那种瞬间？因为那天钱爷他穿的那个戏里的那个服装也是化的那个妆嘛，然后其实我突然之间我就想起来了，我就记得当时我签约公司的时候，然后我的那个经纪人说，我听了有一位老师的话我都快哭了，我说是谁呀、啊、他说是钱波钱爷，我说什么时候，他说有一次在吃饭的时候，钱爷穿的那个戏里面的那个整个造型是特别特别的脏，他说为什么钱爷不把这身衣服换了再过来，钱爷说我舍不得脱下这身衣服，就他非常热爱他的角色，非常敬畏和热爱，对，这是一回，所以对，我所以听了之后特别特别感动，我想我未来也要做这样的一个演员。我拍的另一部电影还没有上映，整个时间小一个月，这一个月里头我就没有脱了这个服装，我自己的衣服一天都没用上，我穿着这服装有时候不拍戏的时候去当地的饭馆吃饭，这个都跟当地人完全一样，而且最有一点就是这个在现场有群众演员的情况下，化妆要给我补妆，找不着我在哪。真的是人已经跟角色融入到一起了。所以刚才您举这个例子，就说明你对表演的这种认知和钱爷的这种思维考量是一样的，就是一般人不会想到这是一个可以说的故事，就是钱爷有一顿饭吃饭的时候，或者有几顿饭老看他穿的服装，谁会往这儿想？但是您举这个例子就证明你是一个很在意和能看懂钱爷的人。对对对，为什么他会互相欣赏呢？没错，所以细节决定一切。刚才小严提到了敬畏，其实您带着服装去吃饭舍不得脱下它，那就是一种对角色的敬畏，否则他怎么会非得那么生活呢？所以特别感谢今天这三位嘉宾的到来，没错，让我们的这个节目变得更加厚重，变得让很多不愿意或者说不太敢参加这样节目的演员，如果您在看的话，你一定会改变主意的，下次你看谁来了，期待您的到来，让我们一起留下这美好的时刻。来，好，拍张照片吧，有请我们的摄影老师。好的，在节目马上要结束的时候呢，我接到了一个视频，一个远道而来的视频。
你看谁来了？哎呀妈呀，真没想到这期竟然是他来了，钱波，我的好弟弟，我最喜爱的演员，尤其是这几年他为广大观众献上了很多很多优秀的作品，演绎了各色人物，丰富多彩，我为他高兴。我在这儿呢，祝贺钱波老弟能够参加你看谁来了这个节目，同时呢也祝钱波老弟事业进步，身体健康，也祝这个节目能够越办越好，祝贺祝贺了。怎么样丁永岱，你们这是一路人，真会演戏啊。我看他演戏，说实在的，我能因为他连续一个晚上看12集。我也是这个永岱大哥的这个跨国鸭绿江，我是第一次拒绝了傍晚出门，这拒绝一些饭局。对呀、在电视前从头看到尾。人世间最近演的多，人世间多棒啊。哎，不过我觉得我也是破了一个记录啊，这是我参加你看谁来了以后看的助阵嘉宾最多的一期，就是小时候一会儿来一视频，一会儿来一视频，这会儿仨了、说明钱老师这人缘啊太好了。就是我来不了，我也必须给他发一个视频，没错，表示祝贺。所以说这说句老实话，这我还没敢去找人呢，我一看这情况我还是收着点吧，我要是真是打开电话，我估计今天光视频就得2.5小时。再一次的感谢钱老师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谢谢，再一次的感谢。这里是天津卫视大型感恩互动谈话节目你看谁来了的演播现场，谢谢观众朋友们收看我们这一期节目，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再见再见。他演技精湛，实力过人。臣害怕在京城死无葬身之地。死无葬身之地，这三尺黄土够葬你的了吧？够了。好，朕马上下旨，在西郊乱坟岗子给你拨三尺黄土葬你的神。谢皇上隆恩。今日首次做客你看谁来了，他将与我们分享怎样的戏剧人生。冬天呢叫风吹背后寒，夏天是火烤胸前暖。你什么情况？